그 귀 어떤 의미에서 저주라고 생각할걸? 물론 힘든 때도 있지만 남들이 듣지 못하는 소리 듣는 걸 감사하고 있어요. 나 좀 꺼내줘. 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！今天给大家接着带来这部关于悬疑犯罪的韩剧《Voice》第2季第4章。在上一章我们说到，一位父亲在看到一名叫泰迪的男子出狱后大惊失色，而不久后女儿就说言称自己被泰迪绑架了。原来泰迪就是因为伤害了他的女儿才入狱。愤怒的父亲拿着刀就去泰迪家找寻女儿，而九妹阿强得到消息后也第一时间赶往现场。在阿强的劝说下，父亲终于放下刀，但泰迪原来没有悔改之心，又对儿子图谋不轨。九妹经过听到的声音，终于发现了泰迪下一个作案地点。阿强也是迅速赶往现场，但是泰迪此时已经劫持了儿子。九妹在女儿的帮助下，终于确定儿子位置。最终阿强制止了泰迪，顺利救出了儿子。回到本章，绑架儿童事件结束后，九妹的黄金时间组终于算是得到了认可。厅长在专案组调了个人去九妹的行动组帮忙。九妹为了改善大家对阿强的看法，把功劳都给了他。此时阿强正在民秀住的酒店，他觉得民秀就是他们要找的人。房间里有很多碎尸的照片，还有那家伙戴过的面具。但这时民秀却因为伪造护照偷渡，被海警抓了起来。话说阿强，你觉得连做个假护照都能被抓起来的民秀，真的会是幕后凶手吗？这么不小心，根本不像是那个心思缜密、智商贼高的 boss 啊！另一边，九妹和阿强决定去海警那里见见民秀，而他们的谈话被洪组长听到了，他让组员去跟着九妹看看他们在调查什么。不是我说什么呀，身为一个警察，你不应该光明正大的问同事去做什么吗？你这偷鸡摸狗的，怎么跟做贼一样？另一边，海警这边不能让他们私自见嫌疑人，经过协商后，他们得到了5分钟的时间。民秀说是网上有人给他钱，让他做的那个紧急启动装置，而酒店里的照片和面具，他完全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他是在赛车网站上认识的那个人，对方拿出了2000万让他做个紧急启动装置，他没忍住金钱的诱惑，就照做了。看来咱的凶手很有钱呐！2000W 说拿出来就拿出来了。对方戴着面具，他也看不清长相，只记得对方的手很好看。话说少年，你怎么什么都不知道，只记得人家的手了？我们的九妹和阿强没想到真凶居然这么狡猾，除了老张外还利用了民秀，他肯定知道警方在查他，所以才用出了民秀这个底牌。现在唯一的优势是真凶可能还不知道民秀因为偷渡被抓了，而民秀这才反应过来自己被人利用了。话说民秀兄弟，说你蠢吧，你还能做紧急启动装置这么高级的东西；说你聪明吧，你这又是伪造护照被海警抓，又是被人利用一直不知道，真是让人不知道说你什么好。谁都没想到真凶居然来到了这，他准备把民秀处理了。他给民秀打了一针杀虫剂，伪装成心脏病突发。话说咱的凶手是不是太牛了？众目睽睽下潜入到关押民秀的地方。九妹在外面听到了一些奇怪的声音，像是在拼死挣扎和呻吟，而且还听到了塑胶手套的声音。他们想进去查看，但门已经被锁住了。九妹又听到了开窗户的声音，好像是有人逃跑了。海警赶忙用钥匙把门打开，这海警就让人觉得非常离谱，早不开门晚不开门，偏偏就在凶手走后才开。九妹也是的，真凶进来时听不到，走的时候倒是听得清清楚楚的。此时的民秀已经口吐白沫，倒地不起了，凶手已经逃之夭夭。民秀啊民秀，你在咱的阿强手中都能逃脱，怎么就打不过幕后凶手呢？这是不是也代表着幕后凶手非常厉害呢？此时九妹在窗户上发现了一根线头，是海警制服上的，看来凶手是警察的可能性很高，而且还能熟练的使用药物。话说穿海警制服也可能是为了混进来呀，感觉警察的可能性并不是很大。咱的幕后真凶以为让民秀背黑锅就可以了，可是却让九妹和阿强先见到的民秀，所以他采起了杀心。九妹想去查看监控，但那强告诉他没用的，凶手是利用没有监控的地方逃跑的，而且还穿了海警制服，和3年前一样，早都设计好了一切。看来咱们这一季的真凶智商真的是非常高了。检察官怀疑是他们强制调查民秀，才导致其心脏病突发。
九妹还没来及分享解释，阿强却直接告诉检察官，如果好奇就自己去调查吧，然后就带着九妹离开了。好吧，不该侮辱咱这部剧的警察智商的，看来是除了主要演员，其他人的脑子都令人堪忧啊。另一边，凶手回来后对九妹产生了好奇，难道他能听到别人听不到的声音吗？依凶手的智商，果然发现了九妹的秘密，而他也穿着海警制服，难道他真的隐藏在警察内部吗？洪组长也得知了民秀死亡的事，组员告诉他，阿强和九妹跟民秀谈完话后，他就心脏病发作死了。现在他们已经去了警察医院，洪组长对阿强的怀疑从来没断过，阿强出现在哪，哪就会死人，真是真人版的柯南呢。另一边，真凶让手下去调查一下九妹，看看她的听力到底是什么水准的。他们准备处理一个人，当作是对黄金时间组的警告。原来真凶并不是一个人在作案，他还有很多帮手，果然是一个组织。而且他对阿强有一种特殊的执着，看不出来咱们凶手还是个挺专情的人。此时医院里民秀的尸检报告出来了，死因确实是心脏病突发，理论上也有可能是被人注射药物后才导致的，但这就需要追加尸检了。这时凶手给阿强发来了威胁短信，而且还有阿强家的照片，凶手很有可能现在就在阿强家。可等他们赶到阿强家时，凶手早已经消失了。阿强发现了凶手给他留下的礼物，好像在说下一个目标就是小陈。此时小陈刚刚下班回家，他发现家里的电脑没有关，可是他记得临走时明明关了的。他发现自己的电脑被人黑了，一直不停地出现各种吓人的画面，而且还有刺耳的尖叫声。看这情况，凶手是想要小陈的手指。话说凶手不是已经有了阿强同伴的手掌了吗？怎么还要其他人的手指？真的是有点贪得无厌了呀。这时小陈接到了九妹的电话，九妹让他赶快离开，凶手已经把他当成了猎物。小陈想拔掉电源，这时意外发生了。好在小陈的手只是个小伤而已，并无大碍，凶手绝对是个极其自信的人，不然他也不敢这样公然挑衅警方。不过凶手这智商，怪不得自信，是有资本的。直到现在，警方还一点关于凶手的线索都没有。同时黄金时间组的成员已经成为了凶手的目标，九妹嘱咐大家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小陈拿出了一张照片，是凶手留下的，看上去像是在警察厅的地下2楼拍的。阿强的反应有点奇怪，他拿走了照片，说出去调查一下就知道了。九妹无法理解，凶手的行为简直太恶毒了，说恶毒都便宜他了，简直就是活生生的变态呀，而且还是那种高智商、非常危险的变态。最重要的是，他已经盯上了黄金时间组。行动组的蒲警官接到了老婆的电话，老婆认识了一位做慈善的白女士，准备和他一起投资一个公寓，可蒲警官却一直不同意，还把老婆训了一顿。但老婆却不想放弃这个机会，光靠蒲警官做警察的工资，什么时候才能过上好的生活？他和白女士约好明天见面去看房。看来蒲警官的老婆很可能要出事了。一般像这种莫名其妙忽悠人投资的，不是骗财就是图谋你身上的其他东西。另一边，凶手觉得非常可惜，应该把小陈的手废掉才对。不过没关系，好戏才刚刚开始。阿强又做噩梦了，他梦到同伴在一口井里，还说就是阿强杀的他。阿强从噩梦中惊醒，他非常痛苦，这么多年来，他几乎一直都被这样折磨着。难道真的是他杀害的同伴吗？九妹给大家开会，阿强却没来，这已经是常规操作了。九妹让大家注意安全，已经被凶手盯上了。行动的时候必须保证2人一组，还要随身携带防护武器。散会后，洪组长来找九妹，九妹知道他因为弟弟的死一直对阿强怀恨在心，但洪组长却说，他当了这么多年警察，真的只是因为怨气才怀疑阿强的吗？在整个峰山市，最了解阿强的人就是他，到底多少人对咱们的阿强图谋不轨呢？而此时的阿强在看地铁人质事件的视频，他突然发现这件事居然也和那个凶手有关系，那家伙的计划到底是从哪里开始的？这时组员们回来了，他赶忙关掉视频，装作什么都没发生。在下一章中，一名老太太疑似在家上吊，老爷爷回家后立刻报警，而九妹和阿强却发现了不对劲的地方，显然这是一起他杀案。恩秀发现老奶奶最近和一个疑似诈骗电话的号码通过电，
而经过监控发现，蒲警官的妻子竟然出入过老奶奶的房子，现在他的电话已经打不通了。九妹迅速确定了犯罪嫌疑人的位置，经过追击发现他只是在帮大哥做事。最后小组终于发现大哥是一个女的，并且还是红色通缉犯。为什么这个红色通缉犯要对这个无辜的老奶奶下手呢？这个问题我们下期再来分析。喜欢本期视频的小伙伴们不要忘记点个赞，点个关注，获取最新电影解说。